那女朋友还在吗？我在这里啊，我在。哇！直接霸气亲下去，会不会太傻啦？你在我心里是一直存在的，你是我的永远的天。那我只想跟你说，我自始至终都只为你。我反对。周三，我反对。林超杨宇腾这个得意 CP 在 BL 剧永远的第一名，第二季第二名的逆袭中，要面对的不只有爸爸的反对，还有现实的考验。在剧中，两人有场超虐的最后床戏，让两人宣泄内心情感。床不床无所谓，在哪里？你讲到重点了，其实在哪里都行。重点是走心，没有没有，重点是真的，你的心里面，我觉得它只是一个外在呈现。他那天喝了三大杯威士忌。然后我记得他喝第一杯完之后，我就只跟他讲说，如果这一场不 OK， 就不要让你玩。所以你还记得那个发生什么事吗？我记得，我记得，我印象太深刻，真的把你的心掏出来，就可能在现实生活中都没有这样子过。我觉得，啊，就是天哪，这样子我的。什么？我讲话听不太懂。你现在这边是高粱吧？哎，其实有一个蛮好笑的，就是我们那时候一起在看的时候，就他们两个很靠近的时候，我们想说，干嘛配听心跳声的声音呢？他们说是麦收到。跳得很大声，非常大声。用一百分的心力在拍戏，子宏似乎消瘦不少。子宏，你有瘦对不对？瘦，暴瘦。现在吗？好像有，好像有，十几公斤了。这个压力太大了。很多事了，很多事情加在一起，这样子。分手了？哦，不是，不是，那笑。有真的，可以安慰他一下。有，他正在安慰他，对吗？还在吃。你在说什么吗？你不要乱讲吗？你不要乱讲。那女朋友还在吗？这里啊，没办法，在啊，在这里啊，在这里，在这里。没想到你那么会撒娇。我有在撒娇吗？你在撒娇？你干嘛要这样？就在撒娇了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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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又来又来，就在撒娇。他其实比我会撩吧。对啊，怎么说？撩是什么？撩就是这样，就是为什么挑逗？挑逗？我们不会，我不会，最不会就是撩。子宏，我说他都不太敢被发现了，就是说眼睛很会撩，他是大直球嘛，大直球是最难挡的。可能挡不住的还有子宏之前的特映会上的眼泪，很丢脸了吧？他自己看到觉得很感动，就是真的在看的时候，然后那些东西全部都回来。出戏了，但在刹那之间，你才发现原来我就是高士德，高士德就是我的。那个东西真的，我对不起，我忍不住。他都被吓到，笑到对，吓哭了，他也吓到说不出话来了。我有感受到他这部分，然后其实我也看了一下，我多多少少我也有这个情况。那时候看着他，就是看他的脸，就是下一秒就会哭的脸，然后就他突然流泪的时候，我也。忍不住，